去修车了啊，去了人一查是那个节气阀的问题，不是这个压缩机没问题，压缩机没事，不用更换压缩机。这他妈换个节气阀多少钱？花了150人民币，700-800吧，将近800块人民币。在出发之前加了个油，因为我去那个地方，同事给我介绍的，非常的远，我就加了个油，我靠，等了多长时间？等了那个10多分钟吧，没有空调，然后非常的热，前面有10多辆车，我哈在那等，也没有看嘛，这也没有换压缩机，这压缩机没问题，去了之后。干活的给查了查，但是不确定，然后找了找老板过来看了看，就说这个 control valve 就是这个，他也说不上中文名字吧，然后就说这个阀门坏了，然后要是换这个阀门，这不给换阀门，然后又加了点制冷剂和油，然后这服务费，这个还3个月保养的，3个月保修。因为我花了150人民币，吃碗拉面儿，哎呀，感觉没吃饱。但这1月份吧，不大好意思了，看着那边，我得上小吃街，往那小吃街去逛逛，看看有没有好吃的东西啊。到这附近了，哎，又来到这边了。然后这个是我从小夜市买来的。我操，有个莫名其妙的味道。这个是牛肉，这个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丸子，这个也是个丸子，然后3个小丸子，他给倒的这个汤里边是金针菇、面条、粉丝，说是一些粉丝，尝尝味道呢。有那个牛肉汤的那个味道。我来到这儿这么久了吧，我第一次吃这种东西，也是5人民币。看看这丸子是什么馅儿的，他那个地方都是卖清真的东西，没有猪肉的。这个应该是个牛肉的味儿，牛肉味儿。这个牛肉味儿的话，应该是很实诚的。鸡肉味儿吧，放料很多。没吃出来，应该是用机器打得很碎的这肉，里面还稍微有点辣，然后有那种黑胡椒什么之类的东西。这汤还可以，有味道。然后牛肉很多很碎，看，可以。牛肉还是比较烂的，这个大头的，这不知道什么丸子。刚才一开始那个味道是不是这个味道？很有筋，
有点吃不了。上次我们去的很晚了，和同事一块去的。去的时候，人家开始收摊了，然后有卖不出去的那炸的那种丸子，蔬菜丸子吧，炸的用面团、蔬菜放一块，很多种，还有炸的香蕉。人家直接说拿走吃吧，免费的。一般当天卖不掉的东西，他会处理掉的，他不会到第二天再卖。但是他的东西价格，他是不会随意的降价的。很多都是当地的人在这买这种东西吃。粉丝面很少，这个汤还可以，这个量要比那牛肉拉面那馆的量大了去了。我对肉不是很感兴趣，因为牙不大好。这个平时就不是很喜欢吃的肉啊什么的。丸子还可以。